Hello 啊，大家好，这里是魏老师给大家讲故事。今天要讲的是军统的老大戴笠和军统的老二毛人凤，他们之间是什么关系？很多人呢通过知道毛人凤跟戴笠呢是从哪知道的，历史书上讲的其实非常少，主要来自于谍战剧。对，谍战剧里面军统或者说是毛人凤跟戴笠这俩人是少不了的。那么这俩人之间有什么关系啊？可能呢我说出来之后大家会大跌眼镜，就说军统的第一届领导人跟第二届领导人他们俩之间是，第一是同班同学啊，既然是同班同学的话，那说明什么？他们是小学同学、初中同学加高中同学啊，而且呢他们俩是地地道道的老乡，都是浙江江山县人。好，具体的因果关系是怎样子我从头讲起。就是呢毛人凤家里面呢他出生是很贫寒的啊，对，就说首先来说大家现在说的温饱问题啊，或者小康，他们是达不到小康的，充其量就是温饱问题。他上面有五个哥哥，他是老六啊，他爸给他起的名字一开始不叫毛人凤，叫毛善鱼啊。那么就说等毛善鱼长大之后呢，就是虽然他们家穷，但是呢他们这个村里面哈，就是浙江江浙这一带还是挺重视这个文化的，就是说如果种地的话呢就是一辈子受苦，那么只有你去读书才有可能会改变家族的这个命运。但是呢他们家只有几亩薄田，他上面还有五个哥哥，那么让谁去读书呢？就是说全部读书他是供不起的，他们只能选一个小孩来读书，所以呢当时他们选了就是最小的这个毛人凤。为什么选他呢？因为他天生的个子比较矮小他爸呢就觉得比如说他的大儿子二儿子这些都年龄大了，可以在地里面干活帮忙，可以带来一个收入。那么他这个儿子还特小，地里面又帮不上忙，而且呢长得比较瘦小，他呢就跟他的几个哥哥商量，就说这样子让这个老六去读书，因为你看他长得弱小嘛，是吧，你们老大老二第一年龄大，你身体壮，干农活是一把好手，这个老六他也干不了活吗？只能让他去读书啊。其实呢这是他爸的一个偏心啊，他爸呢还是喜欢这个最小的啊，觉得最疼爱这个最小的，就是把读书的机会让给了毛人凤所以说呢毛人凤到学校之后其实呢挺刻苦的，就是说他呢先开始读的是私塾，他民国时期，因为他读书的时候还是属于清朝，清政府的这个学校教育啊，以尤其学前教育以私塾为主。村里面一个有点文化的老头跟他的老婆一边种地一边开私塾教书，也是一份职业。毛人凤在小学的时候还是挺努力的，那么等上了初中跟高中之后他这个弊端就显现出来，因为怎么说，穷人家的孩子就说跨阶级是很难的，他呢在学校没有自信，因为他们学校因为他的学的可以，考上了他们是叫浙江省，现在叫江山市，他之前叫江山县，考到江山市的一种国立的高中。上了高中之后呢他这个弊端就显现出来了，这个学校大多数是那种有钱人家的子弟，那么他一个农村的小孩去了的话处处被人看不起，所以他就挺窝囊的。好在什么？好在从他小学初中到高中开始一直跟他好关系比较好的一个同学，又是老乡又是同班，叫戴冲锋这就是将来叱咤国内叱咤风云的军统头子戴笠他小时候的名字。这个戴笠小时候就与众不同，为什么？他是学校的那种小混混，就是不好好学习，整天打架生事闹事他也不怕，所以说呢这个戴笠跟这个毛人凤关系就比较好。毛人凤在学校的时候是依靠戴笠的，就是有人欺负我说戴笠哥那个时候还叫冲锋嘛冲锋哥，有人欺负我，戴笠谁敢欺负我的小老弟儿你看我不收拾你，不看我不揍你。好，那么毛人凤在高中的时候，也就是说国立高中的时候呢，他最开心的一个回忆就是来自于戴笠。好嘛，好景不长，结果这个戴笠因为在学校打架生事被开除了，开除之后那么戴笠就从学校出来就当兵去了当兵当了一年又受吃不了这个苦，他从部队里面逃跑回家之后，他妈觉得不行，又重新把他送到
啊，一个师范学校里面去读书，但这个戴笠啊，他还是待不住，啊，待不住，老是想着做点什么投机倒把的生意。好，咱们今天主要讲的是毛人凤，所以说呢，戴笠咱们先按下不表，接着说这个毛人凤。毛人凤在这个高中呢，啊，自从戴笠走了之后，又孤苦伶仃的，又受人欺负。好在他呢，啊，从小受惯别人的歧视了，所以说呢，隐忍不发，好好学习。毕业之后呢，考上了一个师范学校。啊，考上师范学校，最终呢就是毕业，从师范毕业之后，回他们村里面啊，当了一个啊，不是私塾，国立小学老师，啊，江山县小学啊的一个教员。当了教员之后呢，紧接着你要知道，这个时候是清末民国初，那么这个时候的满十八岁就得找老婆了嘛，所以说他家里面给他找了个老婆，结果这个老婆呢是谁？又是戴笠的远房的一个亲戚。那么这样子来的话，就是说这个毛人凤和戴笠啊，他们两家除了是老乡啊，同班同学，私交比较好，又拉上了一层亲戚关系啊，这个关系就更不一样了。那么说到这儿卖个关子，因为戴笠是军统老大，毛人凤是军统老二，那么肯定应该是戴笠提携了毛人凤。但事实是怎样？那么我就告诉你，事实是毛人凤先进的黄埔军校。毛人凤进了黄埔之后，戴笠还在社会上游荡。戴笠为什么能进黄埔军校？是毛人凤的推荐啊，这个咱们后面再讲。所以说呢，在毛人凤结婚的时候呢，当然请了戴笠一起去啊。这哥们儿两人呢，就是怎么说，抱头痛哭。因为戴笠呢在外边游荡，又当兵，这会儿呢当兵啊，当了逃兵，把枪也丢了，然后呢跑回村里面，跑回村里面呢赶上了这个毛人凤的这个结婚的这个事儿，他俩呢就在那儿彻夜长谈叙旧，兄弟俩抱头痛哭啊。然后呢结婚了，这个时候呢除了啊就是啊这份感情之外，那么又更一步更进一步的巩固了他们之间的这个啊哥们儿情谊。好啊，那么从此以后啊，戴笠又去读书，这个毛人凤呢就在学校好好教书了啊。教书的过程中呢，哎，他就觉得老师当老师这样的下去的话，可能他还是比较有野心的一个人，他就觉得一辈子就这样了啊。一个月他是20块大洋，要知道在那个年代20块大洋那真是小康水平了。就好像现在镜头前的你，如果你现在有很稳定的一个月10000块的工资，而且是国企或者是政府的铁饭碗，你敢不敢辞职？我想大多数人不敢啊。怎么说呢，就是你辞职之后去创业是九死一生，就是说90%的人都会失败，还不如你在国企安稳过了一辈子。但是这个毛人凤从这件事上面大家应该心服口服，为什么自己不成功，自己没有破釜沉舟的勇气，人家毛人凤有。毛人凤啊，就跟他父母，当然要跟他岳父岳母，还跟他老婆要说他想去广东投考黄埔军校。因为当时啊革命的这个风潮啊风起云涌，传到浙江之后呢，毛人凤前面都已经说了他想去，但是呢家里面是阻力，他的老爹一辈子农民，他的媳妇儿当然也不愿意他老公，哪怕是能看得到前景很广阔，女人嘛还是喜欢相夫教子，老公在家有顶梁柱，所以说比较放心一点。他老婆也不同意，他岳父也不同意，在这种情况下，毛人凤就干脆偷偷离家出走，跑到广东。结果跑到广东，这个时候呢情况又变了，因为这个那个年代从浙江到广东不像现在一样机票1个小时就到了，不是的，走了大概半个月到了之后，广东这边形势发展变化，广东去啊就是黄埔学生军去打陈炯明，因为陈炯明叛变革命嘛。好，为了在打仗的过程中呢啊学校教育能继续，所以说呢黄埔军校成立了一个黄埔军校的分校啊，就是在行军打仗的过程中随军的一个分校啊。那么何应钦任校长，那么这个时候呢毛人凤啊到了黄埔之后，他没有考入黄埔军校本部，他是考到了毛啊那个何应钦的黄埔军校的分校。那么考入这个分校之后呢啊，他跟黄埔军校的本校有什么区别？本部就是一边上课一边实践，实践呢就是还其实就是理论啊，比如说把学生分成两波啊，你是蓝军你是红啊，然后双方对垒怎么样。那么这次上了黄埔军校分校的话，
除了行军过程中的理论课之外，就是实战，直接就拉上战场去打仗。为什么？当时正在惠州跟陈俊明打仗呢，所以说呢，毛人凤看到这个阵势啊，其实挺害怕。你想，他不是一个军校生啊，因为进入很多行伍的人呢，他是从陆军小学、陆军中学这样子，陆军大学直接到部队，那么他是从来没接触过这个枪杆子的，结果突然上完文化课，就让他拎着枪就上战场，他很害怕。第一害怕，第二呢，就是说，经过这个他文弱书生天天训练，病倒了。病倒之后啊，他就有点后悔了，他心想，哎呀，这个看来当兵还不是想象中那么简单，这个体力上吃不消，打了退堂鼓的念头。打退堂鼓的念头之后呢，然后还有一个事儿受到打击，他爸突然病倒了，他们老家给捎来信儿说他爸病倒了，他就想跟学校请假回乡去看他爸，结果学校不放。为什么？这个时候打仗正吃紧，国事为重，是吧？你比方说我家里面有事儿，我正打着仗呢，说是把你放了放走，学校不允许。结果呢，毛人凤就当了逃兵，当了逃兵啊。为什么当逃兵？这个时候其实情有可原，他爸突然死了，就是病重就死掉了。死掉之后呢，他觉得不可能不当孝子嘛，是吧？因为这个时候的毛人凤其实还是一个革命的有志青年，他还没有堕落到那么坏。所以说呢，他就想，学校你不放我，好，我不管三七二十一，我偷跑。结果他偷跑回家了，偷跑回家到了他们县城，因为他是农村的，到县城之后天黑了啊，天黑之后呢，他就想找个旅店住一住吧。结果碰到了谁？碰到了当时在做倒卖生意的戴笠。刚好你看这俩就是铁哥们儿，结果又在酒店，就是其实就是个小旅店，又碰到了，碰到又促膝长谈。长谈的过程中呢，那个戴笠这会儿还叫戴重峰，就问他，哎，老弟儿，你最近忙啥？那个毛人凤呢就说了一下他在黄埔军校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这个见识。那戴笠这会儿混的还真不如毛人凤，戴笠听得心驰神往，哇，这个打仗好玩，哇，那里有谁？有孙中山、蒋介石，我的天，那我想见识一下。毛人凤就说，革命朝气在黄埔，要记住，这是一句经典的名言，革命朝气在黄埔，就说你真正想成就一番事业，你得去黄埔军校。戴笠这时候呢就听了他的意见，好，毅然决然直接呢跑到广东去投考黄埔军校。结果果然啊，戴笠考上了黄埔军校。这个呢咱们就后边再说，因为戴笠上黄埔之后呢也经过一些挫折，但是到最后蒋介石发现了戴笠这个人才，让戴笠去组织一个特务组织叫复兴社，也就是军统的前身。后来复兴社一步一步发展到国民党，就是蒋介石手下的一个特务组织，最大的特务组织。那么戴笠成为蒋介石手下数一数二呼风唤雨的人物。好，再反观回来这个毛人凤，毛人凤回到老家之后呢，结果他想，那怎么办，再回去小学教书吧。结果人家这个时候小学已经不要他了啊，他爸也死了，小学当然不要他了。而且呢，村里面有几个跟他关系不好的通缉他，给县政府报告说这个毛人凤回来了。为什么？因为当时啊，那个地方属于北洋军阀统治时，北洋军阀统治着呢。然后呢就说这个说是你个毛人凤跑到广东南方去造反去了，现在回来了，好嘛。一听说这，毛人凤躲在家里面都不敢待，又跑了。跑出去之后好歹只跑了一个月，结果呢南方国民党，就是孙中山领导的革命党胜利，那么向江浙这一带推进。打过来之后，哎，毛人凤的这个身份摇身一变，成为革命，参加过革命，他以前读过黄埔军校的。结果老家的这些士生又把他迎回来，说，哎呀，欢迎你继续回来学校上课。为什么呢？因为啊，你参加过革命啊，这个是大家学习的表率。结果这个时候呢，这个毛人凤啊，他就觉得有点瞧不上去上学了，去学校当老师了。刚好他以前另外一个同班同学，不过这个同班同学混得不咋地，当然比毛人凤强，他呢这个时候已经当了国民政府的一个他们县的县长了，哎，我印象中姓周，他已经当了县长了。那么当了县长了啊，邀请毛人凤去县里面做事儿，那这个毛人凤呢当然就看不上校长的邀请了啊，那好，跟着这个姓周的去了县里面做事。
可惜啊，毛人凤呢在前前后后在县里面做了七八年，晋升无望，因为他这个老同学毕竟是个县长，你毛人凤再厉害，推举你，你也顶多当个什么局长是吧，科长之类的，你不可能超过县长嘛，有县长关照你，你最多也不可能超过县长。正在郁闷的时候，结果他收到了一封信，是戴笠写给他的。这个时候的毛人凤将近39岁，一直郁郁不得志，在他们江山县做一个小小的科长，一直他可能如果没有收到戴笠这封信的时候，他可能一辈子就这样了。结果他收到戴笠的一封信，信里面就写了九个字：盼什么单于兄来南京一叙。就是这封信彻彻底底改变了谁呢，毛人凤的命运。那么后来的故事大家都知道了，毛人凤到了南京之后，那么紧接着成为戴笠的核心的，包括这种最信任的手下啊，跟戴笠一起组织复兴社，再到军统，慢慢的爬到了军统二把手的位置。那么后来等戴笠啊坐飞机失事一死，毛人凤顺其自然接管了军统，成为军统老大啊。这就是毛人凤的一个发迹史。好，今天就讲到这里。